老板，我给你带蟹黄包了。哇，这家的蟹黄包味道真是绝了！老板，你快趁热吃啊！喝点茶，别噎着。哎，你是？来了。啊！他居然无视我，直接进雅舍内间去了。老板，这人谁啊？要不要这么嚣张？打算反客为主吗？他是附近美术大学的老师，来我这临摹书画有一阵子了。只是他常在内间一待就是一整天，很难与你碰上。临摹书画？难道他是什么名家转世？我能去里面看看吗？就在右边第一个屋子，不过你要做好心理准备，那画若非有缘人，是看不到的。老板，你在跟我开玩笑吧？那屋子里挂着的明明不是白纸吗？都说了要有缘人才能看到，你那样急不可待地跑进去，当然一无所获了。可那画家到底是什么？那画到底又是什么？要听故事？要听。好吧，这得要从北宋年间说起了。一提到当朝端王，在这京都那可谓是无人不知，无人不晓啊。据说他贵为王爷，却喜爱流连这市井之中。且不探究他是否真如传闻那般英俊潇洒、才华横溢，单论他这身份，在这世中又得欠下多少风流债呀！我说堂哥，你是真沉得住气，自己的八卦声不绝于耳，却仍在这安然自若的沏茶。且就连皇上御赐的茶具也被你拿到这大街上来用，也不怕弄坏了。坏了，再管皇兄要便是。喏，茶。哦，堂哥这点茶的手艺可真是越来越绝了。话说，前儿个东营那边来的人也四处学我们的茶道，弄得有模有样的，看样子是打算带回国去。那帮夷人不懂我朝的文化，学去些御前浮水的伎俩又何妨？对了，大年，今儿个有什么节目吗？不要仗着辈分高就随意换人乳名啊，好羞耻！东大街那儿新开了家古董店，你去不去？古董店，那真是好极了，咱们现在就过去吧。但我再吃个茶点。东大街，古董店，给你家主子收拾好这套贡品茶具。是。哎，堂兄，等等我。堂哥，到了。雅舍，这名字倒是特别，名字起得如此雅致，算是你最有眼光的一次了。我也就是听别人提起而已，不知里面东西怎么样。这孩子好执着。哇，这店内的布置典雅宜人，各种古董的摆设都恰到好处，那些古董更是价值连城。若是有幸结交这里的老板，必是人生一大美事。喂，你们是谁？这店还没开门呢。是刚刚那孩子。总是要开门做生意的，小孩，你家这店里有没有什么稀罕的字画呀？当然有了，走来。喂，小孩，你慢点跑。堂哥，连小孩子都知道珍贵的东西，肯定错不了。大年言之有理，趁这家店还没有正式开门，看到好东西就买下来，
免得到时被人抢了去。小崽子，你敢骗少爷我？我没骗你，老板说过这里的话最好，可是我也没进来过呀。你小子，怎么回事？那屋里挂着的分明是4张白纸，这小子还趁机扯了我的香囊，给我站住！怎么会？这明明就是传说中斩子前的4季图啊！你能看得到这4幅画？啊，你是？这家店的老板。是在下唐突了，擅自闯入，请恕罪。无妨，定是乐儿带你进来的，他素来淘气。令郎活泼可爱，以后当为大宰。他不是我儿子，只是亲戚的小孩。你能看到这4幅画？当然能。老板，这斩子前的4季图，你多少钱肯让给我？你买不起。哦，买不起？老板说笑了，只要您开价，我就买得起。对他，我势在必得。既然如此，那你可付得起本心2字？本心？可是孟夫子所说的那个本心。正是。唐代孔颖达有云：“本心即义也。”所谓贤者，但能勿丧亡此本心耳。在下明白，本心乃仁义之心也。可这与此画何干？因为要你想拥有这4幅画，就必须坚守本心。只是这样？就是这样。这4幅画会为你带来无穷的权利和财富，但如果你无法维持本心，那么他们也会无情地收回，并收取数倍的报酬。如若决定，就用手摸一下这画的纸面吧。也没有什么变化呀。啊，唐哥，大年，你怎么了？宫里的人传来消息，说官家病危了。什么？皇兄至今没有子嗣，那么这皇位，那无穷的权力和财富，难道就是？